今嘛当然啦，从伊金榜得名，就想要金言玉语，我赶紧来去看大夫咯。对对，记起。多谢，多谢你，害你啊！慢慢来行。你欠我拳头不合理啦！我喺后边讲话，他都是阿你帮助伊，但搁做双车路口，做一好一件代志，心情我轻松起来。真是嘞，心情好，安尼我甲你讲，你搁做第二件好代志。啥物第二件好代志？就是做着我50元小事好啊！你哪来遮尼啊好啦？真正是赞！你的人生敢若50秒，你着管笑安尼，安尼较简单。很主席啦，你要把话讲出来，你开啊，是无？人生话，呀。